接下来我们将会欣赏到的是来自土家族的一段舞蹈表演——西兰塔普情韵。西兰塔普在我们土家族里面，西兰是铺盖的意思，塔普呢是鲜艳的花朵，待嫁的土家族小姑娘会编织西兰塔普作为嫁妆。接下来我们将会请出的是西林青年班的舞蹈表演者，给我们送上这个表演。Next performance，西兰塔普to ethnic dance。Let's welcome。